這是一座蓋在熱帶海邊、全世界最高的人工雪山，外面35度，裡面飄着雪。而這是300公里外的湄公河三角洲，那裡的房子正在一棟一棟的踏進河裡。你可能想不到，這兩個畫面其實是同一件事，因為讓第一個畫面成真的沙子，正是讓第二個畫面加速發生的原因。越南最大的柴房 Minh Group 正在胡志明南邊的海上砸下約90億美元，填出一座接近半個澳門大的全新城市，108層的高塔、國際郵輪港、麗思卡爾頓5星飯店全部蓋在這一片10年前還是海的地方。但同一時間，有超過6400個居民聯署要求政府先別蓋。一個號稱能夠帶來4000萬遊客的世紀工程，為什麼會被罵成是一場海上的豪賭？今天我們把這盤棋拆開來看。先給你一個概念，這個案子官方的名稱叫 Vinhome Green Paradise 綠色天堂，它不是一個社區，不是一個建案，它是直接在海上建一座城。面積有多大？2870公頃。這個數字沒感覺對吧？那我換3個說法給你聽，接近半個澳門，大約 2.5 個台北大安區，或者4000個足球場排在海上。要住多少居民？23萬，差不多是把台灣一個中型城市整個搬到海上去。而且你知道嗎？這個案子一開始規劃才600多公頃，後來一路膨脹，變成現在的2870公頃，整整大了4倍多。一個開發案可以邊走邊長大4倍，這件事情本身就很不尋常。是誰有這個本事？Minh Group， 越南最大的私人財團。在越南，你出生的醫院、住的社區、逛的商場、路上開的電動車，都可能是他的。這樣一家公司說要造成，政府點頭，銀行買單，國際飯店搶着進駐，聽起來無懈可擊，對吧？但所有憑空造成的這件故事，都繞不開一個最底層的問題：海要怎麼變成地？答案就是沙，非常非常多的沙。你猜猜，1000萬立方公尺不止，5000萬還不夠，1億再加一點，答案是13800萬立方公尺。這個數字念起來沒感覺，我幫你翻譯，這個數字足夠填滿36600座奧運的標準泳池，就算一天填10座，也要填整整10年。所以沙的量有了，但下一個問題才是重點，這些沙要從哪裡來？大部分來自湄公河三角洲，越南的米倉，2000萬人的家。而那個地方現在是什麼狀態？4個字，正在消失。上游的水壩把泥沙攔住，下游的抽沙船日夜在挖，河給的越來越少，人拿的越來越多，結果就是河岸開始塌。崩塌到什麼程度？這個數字我是先壓着，等一下講到那片紅樹林的時候，一次告訴你，因為那才是這整集最諷刺的地方。我們先回到海上，先搞懂一件事情。Minh Group 憑什麼覺得這場賭他賭得贏？因為這個劇本有人成功過，新加坡聖淘沙。你可能不知道，聖淘沙以前是個漁村，後來還當過軍事基地，一直到1970年代，新加坡才把它整個翻新，變成今天的度假島。環球影城、賭場、酒店、遊艇碼頭、高爾夫球場。聖淘沙真正厲害的不是哪個景點特別猛，而是他把玩、吃、住、買全部綁在一起。你不是去那拍張照片就走，而是會住一晚花一筆。秦爺想學的就是這套，只是尺度是5到6個聖淘沙疊在一起。所以往它裡面塞的東西，你想想看，有122公頃的主題樂園，將近200項措施，有野生動物園，5000人的劇場，
4萬人的體育場，18棟的高爾夫球場，還有那一座一開始開場介紹全世界最高的人工雪山，蟬聯在30幾度的越南海邊，室內飄着雪。所以為什麼要做到這麼滿？因為一塊剛從海裡冒出來的新地，它是沒有靈魂的，它是沒有人潮的，沒生活，沒工作，你必須要一次給足遊客來的理由，留下的理由，還有花錢的理由，缺一不可。只要一缺，整盤棋就轉不起來。問題是理由都給了，那人要怎麼進來呢？2條路，第一條從海上來。秦爺規劃了一座5星級的國際郵輪港，叫做 Landmark Harbor。郵輪這個東西跟一般的旅遊完全不一樣，自由行是一台車，一個家庭慢慢進來，郵輪是一艘船，你是把幾千個人整船倒在你家門口，下船就是樂園、劇場、商場、酒店，整條消費鏈啪一下子接起來。第2條從路上來，以前秦爺最大的死穴就是到不了，出入主要靠渡輪，但 Mint Group 提出了跨海大橋、海底隧道，還有自家的輕軌電車，目標就是要把市中心連接到海邊，直接壓縮到15分鐘內。如果你用台灣的感覺來想，就是從台北車站到淡水海邊只要10幾分鐘，下車就是郵輪港跟遊樂園，這一塊地在你心中的地位是不是瞬間翻轉？而國際的資本也已經先壓住了，洲際集團 IHG 酒店一口氣簽下4個品牌，超過1000間的房子，萬豪酒店也來了，帶上他們的頂級王牌露斯卡爾頓，官方喊出的目標是1年想要創造4000萬人次的遊客，這等於是幾乎把全越南1年的國際旅客全部塞進這一座城。順帶一提，如果你喜歡這種把大案子一塊一塊拆解看的影片，先請你幫我按個訂閱，因為越南這幾年瘋狂在蓋的不是這一座。好，講到這邊，這座案子看起來是有錢的，品牌有了，交通有了，劇本有了，但還記得我剛剛壓着的那個數字嗎？現在我們把整個棋盤給翻過來。秦爺旁邊有一座紅樹林，它是聯合國掛牌的生物圈保護區，34000多公頃，被稱作胡志明市的綠肺。但它最特別的是它的身世，在越戰的時候，這片森林被炸藥跟落葉劑幾乎夷為平地，但從1978年開始，當地人一顆一顆把它重新種了回來，種了幾十年才種回今天這片幫上千萬人擋風暴、擋海水的天然防線。而現在有人要在它旁邊填出一座90億美元的城。所以回到我剛剛壓了5分鐘的數字，沙的主要來源湄公河三角洲到底它到什麼程度？每年光從這邊就有600公頃的土地被沖走，從2016年以來，將近2000棟房子直接塌進了河裡，甚至有研究警告，按照這個速度，到本世紀末，整個三角洲可能消失了一半。所以你就懂了，為什麼在越南，一個你幾乎看不到有人公開反對 Mint Group 的國家，這個案子引爆了罕見的抗議，有超過6200個人聯署，裡面包含了頂尖的學者跟科學家，要求先做獨立的環境評估。那我們聽聽 Mint Group 怎麼說。官方表示，環評已經通過頂尖科學家委員會的審查，完全合法。他們說開發區離保護區核心有18公里遠，主打 ESG 概念，要把紅樹林當作基礎設施來保護。環團則反駁，它就蓋在緩衝區的邊上，18公里的安全距離還是一線之隔，雙方各執一詞。我不替任何一方下結論，但豪賭2個字的重量就在這裡。Mint Group 賭的
不只是市場買不買單，他還賭在一片極度敏感的生態區旁邊蓋座城，能不能安全的把它長出來。最後回到最現實的問題，那掏錢進場的人到底在買什麼？表面上買的是房子，實際上買的是3個預期。第一，稀缺性，胡志明市面海的大型開發區獨一無二。第二，流量會成熟，郵輪帶海外遊客，輕軌帶市區遊客，樂園帶動家庭客，港口帶動產業跟工作。第三，城市會被重新定義，今天你嫌它偏遠，明天它就成為下一個門戶。投資最怕的從來不是故事太大，而是故事落地太慢，橋太慢，軌道新建太慢，樂園蓋得太慢，飯店的住房率不夠，只要任何一個關鍵點被拖，現金流跟信心就會一起垮。所以這不是今天買明天賺的問題，而是一道長達10年的問題。現在2025、2026只是剛開始，到2028、2030年就是第一季的成績單。真正的答案，我想要10年後看人流跟現金流有沒有真的跑進來。最後我想留一個問題給你，一座要給4000萬人玩的天堂，如果代價是另一個地方的加速消失，值得嗎？也許108大樓非常雄偉壯觀，也許 Mint Group 是對的，工程做得到安全，勤爺會變成胡志明市面向海洋的新名片，也許科學家是對的，但是我相信大自然的賬總有一天要還。10年後我們來回頭看，這裡會是越南版的聖淘沙，還是一個提醒所有人別跟大自然賭太大的故事？這片海會自己給出答案。如果你想知道 Mint Group 到底憑什麼能讓政府放心，讓整個越南跟着他一起賭，這家公司幾乎包辦了越南人的一生，從你出生的醫院、住的房子到路上跑的電動車。下一支影片我就帶你拆解這個越南最大的商業帝國。訂閱起來，我們下支影片見。我是 Andy 大叔，拜拜。